您好，我想问一下，这里有没有新英汉建筑工程词典？啊，好。专业词典不外借学生，而且被教授借走了。哦，好，谢谢啊。啊，不客气。你好，请问一下，这里有新英汉建筑工程词典吗？不好意思，没有。哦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这个字典我要了。咦，怎么是他啊？哦，原来他真的是个司机，已经跑了五家书店，进入宝山不肯空回，待本姑娘先讨个情。哎，可我得跟你商量个事啊。商量什么？这本字典可不可以先让给我啊？只要是我明天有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，没有它不行。而且吧，我已经跑了五家店了，只有这一本。我也有急事。仗着帅，人小气。对了，其实吧，还有一本也不错的。啊，那，就是这一本。你看一下啊，这个呢是《实用英汉汉英土木工程字典》，这本也不错的。为了要买我这一本。你就推荐一本比较差一点的给我吗？怎么能说是差的呢？你这本字典吧，别看词汇量很大，但是它没有音标，你要是英文底子不够好的话，根本都不知道该怎么念。你怎么知道我的英文底子不好？那我考你个单词好了。嗯，你说。Ataxophobia。A fear of disorder， 中文的意思是混乱恐惧症。什么世道，连个司机的英文都这么牛叉，瞧我饭碗！哇塞，你的英文好好哦，真的没有想到。哎，那个真人不露相，露相非真人，说的应该就是你吧？不过像你这么好的英文，我觉得应该不需要字典的。这本字典我还是要。那借我翻一下总可以吧？可以啊。谢谢啊，很快的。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能不能帮我举一下？那就这样。你在干嘛？拍一点是一点，说不定明天可以用上。哎，昨天晚上刚充的电嘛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哎呀！这样吧，如果你这么喜欢这本字典，我给你30秒，说说我为什么要让给你。如果你可以打动我，我就不要了。我英文差，我比你更需要这本字典。你是男的，我是女的 ，Lady First。等一下，你有车，我没车，你找书店比我方便。我的腿不方便。30秒到了，我先走了。我身份证啊，哎，等一下，哎呀，哎，你看，，Happy birthday， 啊，生日快乐，谢
谢谢你哦，感谢感谢，你真是好人哎，大大的好人，终于归我了。还是还我吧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可以这样？我帮你付钱。 破费了，可不可以麻烦你在上面签个名啊？签名？嗯，不必吧，这本书又不是我写的。可是这本书对我来说很重要，以后我翻开它呢，就会想起你。虽然这个世界上啊充满了竞争还有厮杀，但是一直都有好心人。哼，没这么严重吧？有的，一定要签。那给你笔。 谢谢啊，你的大名是，我完全看不出来。反正我签了。谢谢啊，谢谢你啊，谢谢谢谢，谢谢。生日快乐。嗯。<笑> 喂，嗯，哎，过来了，你在干嘛？你不要弄得乱七八糟的。哪有乱七八糟的？干干净净的。哎，那个牛肉啊，马上就好，再过10分钟。哎，哎，那番茄呢？啊，我忘了买。哎，我不是有土豆吗？用土豆就好了嘛。土豆已经放了，这罗宋汤没有番茄，怎么叫罗宋汤呢？土豆就好了，我随便。你还真好养啊。 生日礼物，嗯，哇哦，拿出来看看，嘿嘿，我辛辛苦苦织了3个月呢，你看这两个球，最难弄了，一针一针勾的，啊，再来试试看吧，你呀，每天穿的死气沉沉的，配上点颜色的。 来试试看，怎么样？Very special 是吧？我就说是嘛，好看，来，喝一杯。Happy birthday，cheers。